同学们大家好，之前的一章呢，我带大家通过一个小型的项目去复习了一下之前我们学习的 TypeScript 对应的基础知识点。那这节课呢，我们再来讲一点新的东西。我相信在之前的课程里面，大家也遇到过这样的疑问。首先，我在我的桌面上创建了一个叫做 TypeScript 这样的文件夹。那在编辑器里面，我们打开这个文件夹，它里面什么都没有。那我呢，去初始化一个 TypeScript 的项目，怎么初始啊 ?tsc-init。我们之前已经反复执行了好多次这个命令了。那有的同学，如果你的 TSC 现在执行不了的话，你记得要全局安装一下 TypeScript。当我运行完这个命令之后啊，它就会在我的目录下创建一个叫做 tsconfig.json 这样的一个文件。之前呢，我们一直没讲这个文件它是什么作用，它到底是什么意思里面的这些东西。那这节课呢，我主要就来给大家讲解这块的内容。这个文件实际上是 TypeScript 对应的编译配置文件，也就是真正的对 TypeScript 的代码做编译的时候，其实这个文件里的内容会帮助到我们。首先啊，我在我的这个目录下创建一个非常简单的 TypeScript 的文件，叫做 demo.ts 回车。里面呢，我写一些最基础的 TypeScript 对应的语法，比如说我定义了一个 const name 然后 string 等于 del。当然这个 name 啊和系统里的一些 name 可能有冲突，所以我起一个叫做 teacher， 保存一下。没问题。然后呢，我的 TS 文件是没法直接执行的，我希望对 TS 文件进行一次编译。那么我会怎么编译啊？大家来看，我是不是会执行 TSC， 然后运行 demo.ts 这个文件回车。好，过一会儿你会发现目录下多出了一个 demo.js 文件。那它会把你的 demo.ts 编译成一个原生的 js 文件。你看你的 TS 长成这个样子，而到了真正的 GS 文件的时候，它就变成了 var teacher 的 del 这个 ES5 的代码了。当然 demo.gs 的出现需要等一会儿，所以大家呢，如果你运行 TSC demo.ts 没有发现 demo.gs 文件的话，那你稍等一会儿。那么在这个编译的过程中，我们去看一下啊， tsconfig.json 有没有生效呢？大家想一下，我在这下面创建了一个配置文件，然后我去编译 demo.ts， 理论上编译的过程 TS 应该使用这个配置文件里的内容进行这次编译，但实际上好像并不是这样的。我们可以给大家举一个例子，我们找一个配置项里面比较容易懂的点，叫做 remove comments， 我们把这个注释去掉，也就是编译的过程我希望它把注释去掉。那么我在我的 demo.ts 里面写一段注释，叫做 this is Dale's lesson， 保存，清一下屏，然后我们运行 tsc demo.ts 这个文件对它进行编译。编译过后呢，依然会生成一个 demo.js 文件，我们打开它，你发现上面的这个注释没有被去掉啊，你刚才在配置里面明明配置了要把刚才的注释去掉，但实际上它并没有去掉。也就是说，我清一下命令行，当你运行 tsc demo.ts 这样的语句的时候，直接指定要编译某一个文件的时候，它并不会用到 tsconfig.json 里面的配置内容，而只有你在命令行里面直接运行 tsc 这个命令的时候，后面不带任何参数的时候，它才会走 tsconfig.json 里面配置项对应的配置。我们可以再实验一下啊，我把 demo.js 给它干掉，现在它已经不存在了，那只有一个 demo.ts， 然后我运行 tsc 回车，又多出一个 demo.js。 那我们这个时候来看 var teacher 等于 del 注释已经被去除掉了。那有同学就会有这样的疑问啊，我先把 demo.js 给删除掉，我直接运行 tsc， 怎么就会知道要对 demo.ts 这个文件进行编译，生成一个 demo.js 文件呢？那原理是这样的，
当我运行 TSC 的时候，它会先去到 tsconfig.json 里面去找对应的配置项。这个配置项啊，我们看一下，里面什么也没有，那其实它默认会让我们干什么呢？默认会让我们对根目录下的文件进行编译。我们可以再去写这样的一个 TS 文件，比如说叫 demo1.ts 回撤。我们把 demo.ts 代码原封不动的拷到这儿，叫做 delete 保存，然后我再运行一下 TSC 回车，它会报错啊，它会说 teacher 两个东西名字一样的，那我可以改个名字叫 teacher 一等于 delete， 我清一下屏，然后重新编译。但即便不重新编译，大家也能看到啊，其实 demo.ts 会编译成一个 demo.js， demo1.ts 也会编译成一个 demo1.js， 它还会报错，我们看哪里错了。你看 demo.ts 是 teacher， OK， 这块改成 teacher1， 刚才我改了 js 文件。好，我们再重新试一下，这个时候它就不会报错了。两个文件呢都会自动的帮我们进行编译，也就是在 tsconfig 里面，如果你没额外配置一些东西的时候，它默认啊会把你根目录下的所有 ts 文件统一的进行一次编译。我先把 js 文件都删除掉。那有同学会想，我只想编译这个 demo.ts 文件，不想编译 demo1.ts 文件，该怎么做呢？那大家可以这么去写，在 tsconfig 里面这块啊 compiler options 里面都写的是我怎么编译，编译用到的一些配置项，但实际上我可以在这里啊写一个 include 里面可以包含我们想要编译的文件，这里我直接写当前目下的 demo.ts，还是包括要求我写一个双引号。保存一下，意思就是当我运行 TSC 的时候，你首先到这个 tsconfig.json 里面去看我到底要编译哪些文件，这里我写了要编译 demo.ts 文件，那么实际上我们来看一下，编译完了之后你会发现它只编译了谁啊，是不是只编译了 demo.ts 这个文件，生成了一个 demo.js 文件啊，而 demo1 它就没有编译，所以 include 有这样的一个作用。当然你除了写 include 之外啊，还可以写 exclude。 那么它的意思是我编译所有的内容，但是我不编译当前目录下的 demo.ts 文件，所以如果这么写你可以猜到其实最终生成的应该是一个什么呀，应该是一个 demo1.js 文件，对不对？所以我清一下屏，再去运行 tsc demo1.js 文件就被编译了，而 demo.ts 并没有被编译。这就是 include 和 exclude 这样的一个语法，它可以指定我们到底要编译哪些内容，不编译哪些内容。那我可以把它都去掉，意思就是都编译。关于 include 和 exclude 这块的内容呢，大家可以打开 TypeScript 的官方网站，在 TypeScript 的官方网站上，大家可以找到一个 tsconfig 这样的一个地址，叫做 typescriptlong.org/docs/handbook， 下面有一个 tsconfig-json.html。 那如果你记不住这个网址，你怎么去找呢？你点开 documentation，然后找到 project configuration， 有一个 tsconfig.json 这个文件。那在这个文件下呀，它会给你讲 include 和 exclude 怎么去写。那如果你不想写 include exclude， 你还可以写一个 fails。 那在这里大家可以写一个 fails， fails 也是个数组一样的。如果你只想编译 demo.ts， 那这里你就写一个当前目录下的 demo.ts 文件就行了，保存。然后我把 js 文件删掉，重新编译。
OK， 大家可以看啊，右边溢出了一个 demo.js 文件，所以 fails、include、exclude 都是来限制我编译的文件的范围。那其实我们这里讲的很简单，这里写的是文件，你还可以写一些类似正则的这样的泛匹配符，大家可以打开这个文档过来看就行了。比如说啊，你可以写这个星星表示任何目录，星表示任何目录下的文件，大家感兴趣的话都可以在这里去查看相应的内容，都会有具体的说明。如果英文文档看不懂，大家可以找到中文文档进行查看。那我们讲这块的这种 fails 以及下面的 include 和 exclude 之后呢，其实我们就要来讲 compiler options 这个东西了。那大家呢可以点击这块有一个 compiler options 这样的一个链接，如果你点击它之后呢，就会进入到这样的一个网页，这里面会给我们讲 compiler options 里面到底会有哪些东西，其实它的内容项非常的多。那这块的内容到底干什么用的呢？我们一起来看。我可以把 demo1.ts 先给它删除掉了，把demo.js 也给它删除掉，把 fails 这块的内容我们也删除掉。我默认啊 TSC 就是去编译 demo 下面的 TS 文件。那其实这个 tsconfig.json 里面有一个项叫做 compiler options， 指的就是编译过程中一些编译的属性或者说编译的配置。这些东西非常的多，一个个讲解的可能非常的慢，那我们去讲解几个简单的或者说常用的，咱就理解用它是来做什么的了。首先呢，这里有一个 no implicit any， 它是干什么用的呢？那我先来写 demo.ts， 这里我写一个函数啊，当然可以先去讲这个 comment remove comments 这个东西，一会儿我们再来看这个 no implicit any 啊，因为之前给大家去看了一个 remove comments 这样的配置项。现在呢我把它配成 true， 意思就是我编译的过程中应该把这个评论或者说注释给它干掉。现在我这有一个注释，那我不运行 tsc demo.ts 这样的一个语句了，我直接运行 tsc。 我说了直接运行 tsc 它就会使用这个配置文件，那我回车看一下 demo.js 是不是就没有注释了呀。所以这个 remove comments 它的作用就在于能够把 TS 里面对应的注释项在编译的过程中自动的去除掉。那我们再来举几个 no implicit any， 先来看我这里写一个函数，我就干掉了，大家可以自己写一下就行了， function 叫 abc，我们接收一个 name， 然后 return 一个 name， 保存。那这里它会提错了，它说 parameter name implicitly has an any， 也就是啊，默认你传的这个参数的类型，即便是 any 的话，你也不能隐式的在这里写，必须显示的写。比如说像这样，在这写一个 string。或者呢大家可以把它改成 number 都可以，但是 any 的话也应该显示的去定义。之所以会这么认为，是因为在这里大家来看啊，你写了一个 strict true， 也就是 strict true 代表下面这些东西默认都是 true， 那我可以把 strict true 先给它注释掉，然后呢我把 no implicit any 改成 false 保存，再回到我的 demo.ts 里面，大家看就不报错了。那怎么去理解这个配置项呢？其实你可以这么理解啊，其实见明知义，也就是说 no implicit any， 我不要求你必须显示的设置 any。 如果它是 false 的意思就是你这个东西其实是 name， 现在它的类型是一个 any 类型，但是你并没有显示的告诉它它是一个 any， 我认为它也行。好，在这里就是你不明确的指定 any 类型也行， false 就表示也可以。那如果改成 true 的意思就是呢，你不明确的指定 any 类型不行，那么在这儿它就会报错。如果你想让它不报错，你就在这儿加一个 any，
也就是一个东西如果它是 any 的话，你必须明确的手动的指定，这样才可以。所以一般来说啊，我们都会用它的这个 true 的这个值，也就是如果某些东西是 any 的话，你必须手动指定一下它，你不要给它填成一个 false。 这样的话虽然你这么写的语法不报错，但是 TypeScript 里面这么去写不是足够严谨的。那 no implicit any 这个东西呢，大家就知道了。我们可以再去给大家讲一个，比如说 strict none checks 这个配置项又是干什么的呢？首先我让它是一个 false， 不强制检查 none 类型。 false 的意思就是不，那不强制检测 none 类型它是什么意思呢？我们在这儿写一个 const 叫teacher 冒号 number， teacher 是一个啊，或者说 string 吧，我直接让它等于 none。 大家可以看啊，它不报错，原因就在于我这里设置了你不强制进行 none 校验也可以，那么这个时候 none 其实是可以赋值给其他任何的基础类型的。如果你不希望这么去写啊，你只希望这里真的只能存数据的话，那么只要你把它改成 true 的话，它就会强制的对 none 进行检验。那么看这里，你把 none 类型放到 string 类型里面，显然就会报错了。所以这块大家就理解了 strict none checks 它的一个作用。讲到这里啊，某些同学可能就会有疑问说，我这里虽然设置了 strict none checks， 这块呢也确实它会报一个错误，比如说给它一个 none。那么在真正编译的过程中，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错误啊，其实只是编辑器提的一个错误，但真正的编译的过程它会报这个错吗？实际上是会报的。我们清一下屏了，然后去运行 TSC 回车，大家可以看这个时候它确实也会报错误，说 teacher 的类型不能给 none。 那假设我给它改成一个 false 保存，那清一下屏，我们再来运行，不仅这块不报错了，而且编译的过程也不会报错了。实际上这节课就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了一下 tsconfig.json 它的一个作用。那两个核心的知识点，第一个是如果你指定某个文件，比如说 tsz demo.ts 这样的语法的话，那么它是不会用 tsconfig.json 的。如果你想用它，你必须怎么用啊？直接 tsc，那 TSC 执行的时候就会到这里面去找它要编译的文件。那实际上如果你没有写 include exclude 或者 fails 的话，它会把根目录下所有的 TS 文件都进行编译。接着我们说在编译的过程中，实际上就会用 compiler options 这里的内容进行编译的一些配置。首先我们讲了一个 remove comments 这样的一个去除注释的一个配置项，那又讲了一个 no implicit any， 也就是不允许你隐式的声明 any 这样的一个配置项。那我们还讲了一个 strict none checks， 也就是不允许你把 none 复制给其他的基础类型这样的一个配置项。这节课呢我们先给大家介绍这么多，下节课再继续给大家讲解其他的一些配置项。好，大家加油。